打开中秋礼盒，怎么会有人送皮蛋呢？黑黑亮亮的，这是哪一招？别误会，它只是长得像皮蛋，切开来其实还是月饼啦。不过你一定更好奇，这外面的皮蛋皮到底怎么做出来的？原来业者的独门秘技是黑糖加上了海藻胶熬煮而成的。黑糖还有海藻胶、海藻糖下去熬煮的。然后淋就是月饼，它会有三层的馅。里面的月饼馅已经是整颗蛋黄酥的规格，还加上了一层牛奶馅。切面就是一个缤纷有层次，那吃起来呢？老板建议冰过再吃。小姐一口尝，还真的没有皮蛋味，冰冰凉凉的，口感很讨喜。吃起来比较冰凉，比较清爽，不会像其他月饼吃起来那么的干涩。黑色的月饼台中也有，也是要冰过再吃更美味。巧克力当外壳，填入高档的冰淇淋再封底。老板有下苦心研究过，除了纯巧克力，就属优格、百香果还有抹茶口味的冰淇淋跟巧克力最搭，比较酸酸甜甜，小朋友喜欢的养乐多优格跟一个百香果也是酸酸甜甜，可能是女性消费者比较喜欢的口味这样子。小姐太太们完全没办法抵抗巧克力的诱惑，更何况还有甜滋滋的冰淇淋，光是切开来就已经忍不住想赶紧往嘴巴里头送。它不会很甜，然后味道蛮扎实的。月饼界的黑色旋风还不约而同耍冷走冰品路线，就是要颠覆消费者口感，在激烈的月饼战场找机会异军突起。记者蔡小刚、韩志兴、廖文斌台中云林综合报道。